Hello，欢迎大家回来啊！那么现在呢，我们即将要请出的是我们今天分享的第三所学校，是位于美国纽约的 Poly Prep Country Day School 玻璃预科走读学校。这个学校呢，始建于1854年，是百年的老牌私校了。他们悠久的历史，还有 legacy，还有非常厉害的校友网络，也吸引来了不同国家、不同文化背景的学生前来就读。那么今天呢，我们邀请到跟大家一起分享的是学校的全球化发展主任施涵刘女士，她将用中文为咱们进行学校的相关介绍。你好，施涵，欢迎您。非常感谢 Sunny 的介绍哈，非常高兴有机会认我们这一期的分享。哎，是的，是的，那么非常感谢您在百忙之中还专门安排时间来我们 K-12讲座活动进行一个分享，我们都非常的期待。那么接下来的45分钟时间，主要交给您来做一个学校的介绍和分享，最后呢，咱们再留5分钟时间进行一个问答环节。没问题，谢谢 Sunny。那我这嗯，边呢，好嘞。先给大家播放一个视频，让大家简单的了解一下学校。好嘞。I'm a poet. I'm an actress. I'm an orator, football player, philanthropist, pentathlete, stepper, leader, engineer, and I'm class president. Since 1854, Poly Prep students have become national leaders in arts, science, government, education, philanthropy, and technology. Mind, body, and character are the three most important things that Poly emphasizes for their students. Just developing yourself into being the best person you can be. Building strong character, people who can make strong choices as they go and leave high school and go out into the world. Upon entering the high school at Poly, they show you all of the different things that you can do, and they don't tell you that there's a limit. Whether you're an athlete or a performer, at Poly, nothing can limit you besides yourself. My classes here at Poly have taught me to look at things with a new perspective, and this has really deepened my understanding of the world around me. I've been able to become an engineer, but I've also been able to become someone that loves to write, loves to read, and I was able to take advantage of all these incredible opportunities because Poly made that possible. I love performing on stage at Poly because there's something magical about stepping into another role, whether that's through music, through a piece of writing, that to really explore yourself through other people is something that can't be replicated. Poly is a place where you can be yourself. It's as simple as that. Before I came to Poly, I didn't even know what speech and debate was. Despite its creation only 3 years ago, our debate team has become one of the top 30 programs in the country. Dance is my favorite class because I don't have to be an expert to dance. As long as I'm passionate and engaged in the class, I think the students and the teachers will contribute to my growth as a dancer and as a person in general. Poly really fosters the ability to do several different things at a high level. In a given day, I could have dance class in the morning and AP US history with Ms. Bayless. It's really been a class that's forced me to get out of my deep-rooted positions historically and to look at situations from a number of perspectives. Because of my involvement in student government, I was afforded the opportunity to go to DC for a semester of my junior year and meet students from all around the country, discuss policy issues, and meet with policymakers. And I ended up eventually founding my own nonprofit organization, which I run here from Brooklyn. With Poly supporting us through success and failure, you grow through that. Esprit. Cuerpo. Charseya. Hi, I'm Seth. I'm Julian. I'm Tuca. I'm Storm. I'm Sophie. I'm Trevor. I'm Taylor. I'm Sonia. And this is my school, Poly Prep. 非常感谢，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啊！然后接下来呢，我也会 share 一下我的屏幕啊，这个将会是我们今天的一些重点的内容，用 PPT 的形式给大家做一个呈现啊。好的，我们学校呢是 Poly Prep Country Day School。我首先呢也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啊，我是刘诗涵老师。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我已经在 Poly 工作了将近10年了啊。然后呢，我是原先在 Poly 教授中文啊，然后之后呢，我是创办并且发展了 Poly 的国际部。所以今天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啊，跟大家分享这一所我称为家的学校。嗯。
然后我想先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学校哈。我们学校呢创办于1854年，位于纽约的布鲁克林，有着非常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的优势，毕竟纽约是世界的首都，美国的心脏，世界的十字路口。Poly 呢是紧邻代克高地高尔夫球场，我们学校的占地面积有25英亩，那相当于有11万平方米，可以说是纽约市区占地面积最大的学校了，也是纽约八所常青藤联盟精英私立中学的成员之一。学校里面绿树成荫，碧波荡漾，天鹅成群，风景秀丽。学校有在校学生1000余名，学校的国际生比例非常低啊，师生比是1:7。学校的办学宗旨是通过全面发展学生的心智、体格和性格，培养与激励下一代具有全球领导力的这个影响力的世界公民。学校历届毕业生的去向也包括哈耶普斯、MIT 这样的名校。那我们的校友呢，也有美国纽约市的市长、哥伦比亚大学的校长。时代杂志联合创始人，天狼星卫星广播公司联合创始人，以及诸多格莱美获奖者、NBA 体育明星、好莱坞明星、百老汇明星等等。毕竟我们在纽约啊。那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下 Poly 的学术。Poly 的学术课程重在挑战我们的学生，去提高他们的批判性思维的能力、学术分析的能力，同时拓宽他们的国际视野和强化他们的沟通与社交情感的能力。那我们创造了一个激发孩子全面发展的生态环境，使学生在未来超级顶尖的大学中成为成功的领导者。那对我们中国家长关心的问题，我们有49%的学生都被全美前25的大学录取，藤校升学率也居高不下。Poly 也提供了包括计算机科学、数学、历史、英文、世界外语、金融、哲学等超过200多门的学术课程供您选择。许多 Poly 的学生也被评为国家优秀学者。我们也有数学和科学的州级的竞赛冠军。我们的教师呢，70%以上拥有硕士和博士的学位。在 Poly 呢，我们孩子不仅有机会向一些最顶尖的学科带头人学习，老师还知道如何让学习变得更有趣，从而激发孩子对于学术探索的激情。所以我们的孩子们，等一会儿我们也有一个彩蛋给到大家，就是我们有2位中国学生会来跟大家分享他们每天是如何迫不及待的起床，兴奋的来到学校学习新的知识，和同学们一起做小组项目，并且非常享受和热爱学校。同时我们鼓励学生把学习作为终身的事业来做。那对于我们学校的艺术我们学校在艺术方面希望学生能够通过视觉和表演艺术真正的进行探索性的创造性的探索。学生可以选择音乐、舞蹈、工作室艺术，包括绘画、素描、摄影、陶瓷，以及戏剧、演讲、辩论等等。如果您对音乐充满热情，那么你应该加入合唱团、乐队、管弦乐队、爵士乐队等等。如果您热爱戏剧，则有机会参加各种各类的舞台剧、音乐剧、学生创作编导的大型的剧作、编舞，以及了解舞台和剧院的幕后的技术，如灯光和舞台布景设计。这个部分等一会儿有我们的学生王一涵六，他会给大家重点分享艺术在 Poly 如何塑造了他。我们的学生也曾经出演过百老汇的经典的作品，例如《油脂》《悲惨世界》等等。我们的演讲和辩论队更是势不可挡，在过去的6年中，我们赢得了6个国家冠军和辩论总冠军，可想而知这些辩手真的是不可思议。而我们的国际生也充分地利用了这些资源。同时我们也正在建设新的艺术楼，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新的艺术楼呢，也有3层楼啊，也预计会在今年年底完工。所以这个也是我们非常期待的一件事情啊。那 Poly 的体育啊，我们的学校的体育呢，也提供了有超过20种不同的运动和运动球队供学生做选择，从赛艇到足球，从游泳到美式橄榄球，你能想到的我们都拥有。那通过竞技比赛，我们体育部我们学生呢可以提高协作能力、团队合作、运动的技能，同时发展身心健康，提高逆伤，参加一些冠军级别的竞技比赛。
我们非常骄傲地说，我们体育部的主管是三届的世界奥林匹克教练，还曾经执教过中国国家女子水球队参加奥运会。我们的体育的队伍拥有55个纽约州的冠军头衔，而仅仅去年一年，我们就有19名学生是全美最佳阵容获得者 All America 啊，是非职业运动员的全球最高水准。也可以说是运动员在学生运动生涯中可以取得的最高成就啊，而他们也通过了这样的途径进了很多非常著名的藤校。我们很多的教练都是世界知名的，并以在大学以及他职业水准的运动成就而闻名。比如我们的体能教练啊，他是牙买加的奥运冠军，短跑奥运冠军。我们很荣幸能够成为纽约常青藤预备体育联盟的创始成员啊，当然了，如果您的孩子对于竞技体育运动不感兴趣也没有关系，他们也可以来参加很多的运动队来探索自己喜欢的运动，甚至只是为了好玩，甚至只是为了社交，孩子们也可以尝试前所未有的全新的运动啊。我们真的非常高兴大家能够拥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和场地啊，和这个空间去拓展和发展我们的体育的一个项目。再谈一谈 Poly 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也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方面，就是我们多元化的社区啊。Poly 呢吸引了来自于纽约甚至全球的学生，这样呢在课堂上就有多种观点和多种视角的冲击碰撞和被探讨，让我们的学生给我们学生带来呢更加丰富和多维度的这样的赋能体验，我们的孩子更能够知道和如何和不同背景的学生进行交流相互学习啊，促使他们在大学和未来取得成功。我们社区中的学生有担任各种各样的领导类的职务，一会儿我们见到的两位优秀学生代表，他们就在学校担任了非常重要的领导类的职位，并且很有效的去支持社会的公平，社会的正义啊。一会儿呢我们这个啊，包括我们的学生也会仔细分享这些经历是如何塑造了他们啊。每一个学年呢，我们俱乐部的主席都会招募新成员的大会啊。看到我们这个图中啊，我们展示的就是我们的 coffee house， 也是我们等一下六啊，我们这位国际生他领导的社团在进行一些开放麦的才艺表演。然后再值得特别值得一提的啊，就是我们学校的 Dean 的这个升学指导模型啊。这个升学指导模型可以说是我们 Poly 非常专属的一种升学的指导方法，因为我们的升学家校指导呢，给每一个学生一个家庭最坚实的保障。我们的这些定呢，他们不教课，只是负责孩子和家长的沟通啊，这样我们会把每个家庭和学生呢，都有一位学术升学指导导师相互配对，以帮他们去设计出更加有个性化的学习计划，满足学生的个性化的需求和他的兴趣。而我们的大学申请导师呢，大部分都是大学申请的专家，大多数来自高等院校的招生部门啊，比如说我们的招生办的总负责人啊，我们的这个升学办总负责人就之前在 NYU 纽约大学做招生主任啊。那您的孩子在四年初中或者四年高中的生涯中，这位导师就和我一起与您的孩子走过每一步，踏踏实实的去了解您和您的家人的学术的追求，大学的目标啊，相当于也是您身边的一位随处不在的专家，可以帮助您的孩子进入到美国最顶尖的一些高校啊。他们会花时间特别深度的去了解孩子，了解孩子喜欢什么，不喜欢什么，他的优势在哪里，他需要提高的方面在哪里。同时呢，他也选择也保证孩子在9年级的时候就选择正确的课程，从而推动他们进入更强的大学，并积极多样化的参加Poly 所提供的各种的课外活动。好，这呢就是基本上介绍了我们学校的学术、艺术、体育，我们的 community 社区和我们的升学指导。接下来呢也是我的专长，我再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学校 Poly 的国际生项目吧。好，我们很高兴在18年到21年间，我们拥有了
13个家庭，只有3年的时间。2018年的时候呢，我在 Poly 正式的成立了国际生的项目。目前我们有3名中国的毕业生他们分别去了这个英国的两所学校包括牛津大学还有范德堡大学，也是全额奖学金录取去年我们 Jack， 同时他也被 JHU 就是约翰霍普金斯大学以艺术成就奖学金最后他选择了范德堡大学。目前我们有10个中国家庭我们的留学生比例可以国际生的比例可以说是相当低，而我刘老师负责的就是这10个家庭，所以我基本上我的时间都能够全部的倾注在我们国际生的各个方向的一些支持上面这也是我非常荣幸也非常骄傲能够为我们孩子去做的一件事情，可以说是 concierge service 我们的这个 concierge service 这个 也等会再会讲到具体的支持的方面那我们经常会有家长说，那刘老师他们都是一些什么样的学生呢？等一会儿呢，我们看到王一涵和 Mary 的分享的时候，我们也会看到，首先他们的这种领导力一定是存在的。我从来告诉学生说，你们过来不是来融入的，你们是来统治的。而我们现在的10位学生，他真正做到了我们连续2年，我们的9年级最高荣誉都颁给了中国学生，唯一的中国学生。去年9年级 GPA 最高的学生是中国学生。我们学生中有足球队，我们等会讲到男子足球队基本上是这个就是顶梁柱的这么一个水平的运动员还有我们的画家，还有我们的艺术家，他们都为 Poly 注入了非常独一无二的价值，并且我们他们的身上都有一种能量的绽放，就是这种能量是我们在所有的孩子身上去汲取，并且让我们作为一个团体，我们拥有的这种能量场是最高的，这种绽放力是最强的这种胜任感和这种决心和勇气，就是我们要关心我们身边的人，我们要关心这个世界，所以你在做的事情都是以他人以世界更多的作为底色的，所以你要拥有这个 Poly， 它是我一生中血液的注入，但是我的未来我要用这个教育，我要利用好这个教育去为世界做出改变，这是我们希望在他身上看到的激励的点，而我们的孩子正在实践着这样的一些非常优秀的品质。而对我们来说很重要一点 thrive 就是他能够绽放，他能够蓬勃发展，他不管是作为一个学生，作为一个他的一个学术的追求者，还是作为他的一个运动员，还是作为艺术家，在心智体格人格，就像我刚才讲到我们学校的这样的一个宗旨中，我们看到这样的一种全人教育，同时他们发现了他们新的兴趣点，那个小星球，一会儿我们来听孩子如何述说，在这个星球中探索属于他们的勇气，属于他们的力量，属于他们的故事。所以我们的目标是 set the students up for the success， 我们希望给孩子营造一个成功的环境，营造一个他们能够腾飞的、向上的、互相学习的、找到自己归属感的、对自我认知越来越明晰的这样的一种纲领，我们去做每一天，那你的每一天一定是快乐的，一定是幸福的，一定是有充实感的，并且你一定非常清楚你自己要什么。然后呢，我们在这个地方呢，再等一下，再最后再讲一下我们的申请流程吧。我先再给大家讲一下我们的这个整个的一个支持系统大家也能看到这个照片上面我们有跟学生的，比如说音乐会还有包括我们这个是我们去年去今年去范德堡的这个学生，我们在为他举办了一个recital 毕业的这么一个歌会你看到 Cindy 老师看到我们 Cindy 老师也有过来捧场对，然后呢对于我们来说呢，就是高效高频高质量的家校的合作非常的重要，因为我们其实是在找合伙人，家庭和学校在教育理念方面对于孩子的塑造的整个思路方面应该是有一定的同频度的，那我们要做的就是一个村庄的力量去一起支持这个孩子的成长，去养育这个孩子，去滋养这个孩子那么我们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会来做主要的沟通，我会成为那个对接人，我会帮您去对接我们学校的老师领导还有各个不同的部门，同时我会跟孩子每周都有例会，每个月都会有一次深度的探讨就关于他的成长，关于他的进度，所以对我们来说 community building 建立这个社区感并且产生一种文化和认同感就来得尤为的重要了我们的孩子呢，他们我们
彼此对于彼此的要求都是很高的。我们每一周的例会，我们在分享，我们在贡献我们想法的时候，我们都知道我们就是代表最佳的，我必须要求你做到你能做到的百分百啊！当然这个每个人他对他的定义不一样，但是你要付出所有，你要去用心的去对待啊我们的这样的一个集体，并且能够把自己真正的光和亮散发出来，影响他人，成为一个有感染力的人，那我们慢慢的也就会形成我们的文化。而可以说这样的文化是倾注在孩子内心中，是延续一生的。我能看到孩子之间，他们未来会成为同事，会成为合伙人，会成为一起改变世界的人，他们的这种友谊会持续一生。而这也是我们希望去引导孩子，激发孩子，并且给孩子一个平台去创造这样的可能性的。同时我们也希望我们能够推动孩子去获得最大的资源配置，毕竟孩子来到这边，他要有他的成熟度，他有他的独立性，拥有了这些之后，他就知道学习是我的事情，成长这件事情是我自己能够对我自己进行负责任的一件事。而这样的他一定会知道怎么跟老师沟通，一定会在考试考不好的时候想到那个办法去解决他现在的问题，并且对未来是充满着憧憬的啊，还有就是交到好的朋友。所以呢，我们希望能够在这个过程中，包括我们的寄宿家庭啊，我们的寄宿家庭，我们的陪读家庭，我们对他的一个管理和协调，也是渗透在我们的这种文化的建立和对于孩子这种一个集体的塑造中的啊。一会儿呢，我们两位同学，两位学生代表，他们也会讲到寄宿家庭所给他们带来的可能性，而这样的可能性又是延续一生的。我觉得这个是让我能做这件事特别幸福的一点，就我见证了两个家庭的融合，我见证了那种我们一起努力去支持孩子的那种协作的精神，跨国跨地域跨文化，我们的心都被孩子拧在了一起，我们的力量，我们的情感，我们的爱全部都融汇在了一起，这是一种非常美好的感觉。所以我从来不觉得我的是工作，我觉得我每天做的事情，我觉得太幸福了啊！孩子经常说，刘老师你都没给我换过尿片，但是我们都是你的孩子，有那句话我内心真的，我除了感恩，我除了幸福，我除了满足，我没有办法用其他的词汇来形容了哈。所以我们也要保证孩子的身心健康，所以我们很高兴在疫情间我们的所有的孩子都选择独立留下来了，甚至有些孩子三四年都没有看到了父母，但是他们依然跟父母之间的距离并没有因为这种距离而拉远，反而呢我觉得他们的心更近了啊，我们的沟通也一样的有效啊，我觉得这个也是我非常高兴能看到的。所以对于都市走读，我觉得这个的学校优势我觉得就不言而喻了哈。我觉得纽约能给我们学生带来的资源，我也非常非常期待我们两位学生来做一个分享。好，那接下来呢，我就把麦克风来交给我们优秀的国际生代表。首先我要请出的是我们的王一涵，大家掌声欢迎啊！一涵呢现在是 Poly 的在校12年级的学生，他热爱戏剧和绘画啊，他参加过耶鲁和纽约的艺术的下校，斯坦福的下校，还有外百老汇的舞台设计，他也在布鲁克林博物馆实习，并且他创造领导了中国农村公益艺术教育月亮企划这个项目。在 Poly 他的成绩全 A 啊，从九年级开始参与了学校所有的戏剧的制作，获得了九年级最高荣誉以及十一年级艺术学科的这个学科奖啊。他同时也是我们说到领导力哦，在亚洲社团国际生协会连续三年做联合主席，同时也是阿卡贝拉合唱团开放麦 Coffee House 学生组织的联合主席。欢迎六，欢迎欢迎。好，其实六 Hello. 今天呢我想各位家长肯定也特别想了解的一点，就是 Poly 到底给你带来了什么，这一段教育的经历给你解锁了什么样的可能性呢？你能可以跟我们聊聊吗？对，没错，既然就像 PPT 上写的一样，我和戏剧的故事，其实我觉得我的高中的所有生活其实都是跟艺术相关的，然后我很感激Poly 能够给我提供这些艺术的资源与机会，能够让我找到自己真正喜欢的东西，并且为之去付出很多很多的努力。因为在一开始九年级的时候我还在适应，然后我不知道自己该如何的融入，所以 Poly 的剧场给了我机会，它非常非常
宽容大度的容纳了我，不仅让我认识到了很多新的朋友，也给了我能够在大家面前展现自己的机会，所以很大程度上的给我的第一年在我人生地不熟的时候给我提供了极大的自信。从一开始到舞台背后帮忙搬道具，再到舞台上作为演员，所以 Polly 的戏剧还有剧场给我打开了一个新的世界。所以在 Polly 接触完戏剧之后呢，然后在老师的推荐下，在老师的各种资源给我介绍之下，我就开始疯狂使用纽约的资源，就是我不仅找到了校外的剧团，参与了很多公益演出的戏，然后我还打卡了纽约大大小小的剧院，找到了买各种各样便宜票的方式，从百老汇，大家知道百老汇对吧，然后在纽约这边就是百老汇是最顶级的最商业化的剧场，然后下面就是外百老汇，就是指比百老汇低一级，然后就更加具有艺术性。从百老汇到外百老汇，甚至到不同大学的各种的戏剧制作，比如说茱莉亚的制作，比如说曼哈顿音乐学院的制作，然后我都自己坐地铁去找机会去看。然后非常感谢我的住家，他正好在曼哈顿给我提供了极好的地理位置，能让我看剧的生活是无比的方便。然后也感谢我的爸爸妈妈对我的爱好进行了极大的支持，能够让我在有机会接触到这个世界上最顶尖的艺术。然后我还记得我当时早起就抢20块钱的一个在一个非常小的剧场的一个戏票，然后那天下午我过去看，然后觉得我灵魂受到了洗礼，我就觉得这世界上没有比这20块钱更加值得东西。所以也就是这样，就是我想要认认真真的去学习戏剧，所以我开始自己写剧评，然后我在努力的 push 我自己，让自己去认真深度思考的每一句的剧作以及它的故事的设计。然后我也开始接触舞台设计，因为像刘老师说的，我之前是学习绘画的，然后我特别想要把绘画跟戏剧这两一个热情都结合到一起，所以开始在纽约寻找资源。然后我认识了一个在纽约大学 Tisch 艺术学院的研究生，然后帮他一起做舞台设计的模型。同时我也申请得到了一个在外百老汇剧场实习的机会，帮忙设计还有安装了一个正式的外百老汇演出。同时呢，我也申请到了纽约大学的 Tisch 艺术学院的下校，然后也专门的学习了舞台设计。然后我现在正好就是最近刚得到，今天刚得到这个消息，就是我也又申请到了一个在百老汇剧场跟同龄人一起写一部关于社会公益社会正义的一个剧本，然后我们会在明年的春天在百老汇外百老汇的舞台上正式的演出。所以就是非常非常感谢纽约的资源能够让我肆意的生长，然后疯狂的探索我所热爱的东西。然后同时呢，在学校老师也给予了我艺术上的所有的支持因为知道我喜欢舞台设计，我喜欢戏剧，我的戏剧老师就给了我今年设计我们话剧舞台的机会，因为之前都是学校聘请一个舞台设计进来设计，然后老师能给我这个机会，我实在是非常非常的感激。Literally, 我的梦想 come to life. But 因为在正好在大学申请，所以实在是太忙，设计不了。但是同时，这也象征了玻璃老师对于学生爱好的充分支持。然后同时呢，我现在也在校外做一个中国农村的公益项目。然后是因为当时是受了我一个下校的启发，在耶鲁下校的启发，我就想要说，我该怎么样才能够把我对艺术的爱好能够让更多的人的受及到，然后我会发现中国农村并没有任何的艺术教育，然后我觉得艺术教育对于我来说，我人的成长来说提供很大的帮助，所以我就开始做中国乡村艺术教育的事情。然后在此过程中，我询问了我的艺术史老师很多很多很多的问题，因为正好我的艺术史老师之前是在纽约的现代艺术博物馆做的是教育部门，所以他有很多很多设计给社会上给各种家庭的那种艺术课的经验，所以就问他了很多很多建议，然后并且他也帮我了很多在设计课程上，在怎么样更好的教学上面，教小孩画画上面提供了非常非常多的支持。然后也是因为他，我得到很多在校外实习的机会，比如说布鲁克林博物馆，然后当我申请的时候，他也帮我写了一封非常好的推荐信。所以我 literally 今天刚从那个实习下来，就是我们今天还在讨论艺术教育对于这个社会的意义，然后我这周六就会继续去教小朋友们画画所以这是我最最喜欢玻璃的一点，就是老师们都无时无刻的在支持你想要做的事情，然后把各种各样的就是你可能得不到的机会都倾尽全力给你，只要你愿意去抓住各种各样的机会，你愿意去展现你自己，你愿意去成为你想要成为的那个人，在玻璃你就有这样的机会。所以这是我
就是现在回看起来，当时还是很感激能选了玻璃，然后能找到我所热爱的东西，然后也能给我提供足够的教育资源，还有城市的资源，让我离我的梦想越来越近。然后所以我在现在就非常非常感激我所经历的这一切，因为就是我现在在大学申请，跟其他同学在聊天的时候会发现，他们对未来都毫无头绪的时候，我发现我已经有一个明确的指向，因为我能够在我的高中探索各种各样的东西，比如说之前还探索了心理学，然后还探索了对英语的热爱，文学的热爱，各种各样的课程我都上过了，然后最后决定我想要学戏剧，所以这就是我的故事。然后我很感激玻璃能给我这个机会，然后也能给我这个平台。谢谢怡涵啊、非常非常真诚的分享。我也记得当时啊，就是我们在疫情期间啊，然后国内那个包机回国那一瞬间打电话给你，当时那一瞬间是很迷茫，你甚至流下了眼泪，非常不知所措，是不是应该坐那趟飞机回国。我很感谢你当时的选择，我觉得你应该也会非常感谢你当时的选择，就是你留下来了。而当时你跟我说你留下来的原因就是你认为 Poly 是你的家，你离不开这个家啊，所以我也知道我们这样的一种持续的 Poly 它跟你的关系是永久的，是一生的啊。我觉得你的未来前途无量，我们都祝福你，但是我觉得你也要回家看看，我相信你也会的啊。我觉得这样的一种就是连结是非常美妙的，还有包括我们同学与同学之间的连结啊。所以一涵刘老师真的为你感到非常的骄傲，我就真的是看到你四年整个的一个绽放，我特别清楚的记得你最开始在拿道具的时候，最开始你接触舞台戏剧，未来你可能真的会成为非常著名的舞台设计家，但是我依然记得你当时拿道具的那个卖命的劲儿，我当时都以为你是演员，你知道吗？就是在舞台上你就是在幕后啊，拿着那个推着那个，就是那一个我感觉你的能量已经散发出来，然后到后来你到 ensemble 你去唱啊，你去跳，所有人的眼睛都不能离开你，所有的视线都不能离开你，因为你太绽放了，你甚至还骨折了是吧，自己当时太卖力跟头的时候闪到腰的是，然后包括我觉得你当时也有讲到你在去剧院，你在纽约的百老汇的剧场，你有认识就是坐在你前排的就正好是不是，对，这个故事非常的有意思。就是在纽约的最大的好处就是我当时喜欢了一个舞台设计师，喜欢了非常久，我研究过他所有的作品，然后当时我去看一部戏的时候他就正好坐在我面前然后我就说你是那个人吗，然后他说是，然后我们就聊起来了，聊起来我对戏剧的热爱，然后他给了我很多建议，所以这是纽约的好处，我真的非常非常喜欢纽约这个城市。太棒了太棒了，都是美妙的缘分啊，都是我们生命中最值得感恩的瞬间。好，谢谢怡涵，我们等一下可能还会有问题会邀请你再回来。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把麦克风交给我们的 Mary。 Mary 呢现在是在校十一年级，她初中就读上海耀华国际学校，他非常对 STEM 非常感兴趣，热爱生物与化学，参加 Kobe 的下校 Johns Hopkins 的医学下校，甚至自己的努力，我们打听听自己的努力拿到了哥伦比亚大学的实验室的实习，作为十一年级十年级的暑假，就是在过去的这个暑假，在 Poly 的前任两 GPA 4.02 又是非常完美的 GPA， 九年级以及十年级参加话剧和音乐剧，也是阿卡贝拉的成员，也是我们国际声协会的联合主席，也是亚洲社团的联合副主席啊。然后九年级也获得了我们九年级的最高荣誉，我们欢迎，掌声欢迎 Mary。 那 Mary sorry， 今天呢 刘老师呢就是想问问你，你对于就是 STEM 这个学科，你是一步一步怎么去深入探索，并且 Poly 这个教育是如何支持到你的？大家好，我是 Mary， 然后今年是我在 Poly 第三年，可以说 Poly 提供给了我一个很大的一个平台，然后也让我对自己的未来有一个更加明确的认知吧。我在九年级，相当于第二学期差不多，发现自己对理科特别感兴趣，就是特别喜欢生物跟化学，然后这个是我在 Poly 来之前完全没有想到过，然后以前做梦也不会说自己竟然会喜欢理科，因为毕竟在国内听多了什么数理化走天下，然后我也没有想到就是我会往医学方面发展嘛。Poly 老师肯定就是他们给予了我最大的能力来帮助我，特别是我现在在上一个长达三年的科学研究课程，叫 Science Research， 我们会像科学研究者一样，就是做实验啊，写研究报告和研究过程，
我其实这一门课对我最重要的是最后一年它能够提供我一个做就是做独立研究或者是实习的一种机会，可以让我进行自己的实验啊，以及写一篇科学研究论文来展示我的最终的一种成果。所以说算是一种独立的做一个小小研究者科学家的一种感觉。对，然后 Polly 当然也有其他的项目，他可以支持学生接触 STEM 这个 program。 然后我很喜欢的一点就是他们非常非常注重女性参加这种理科生物 STEM 类的一些这种活动，然后学校他们会经常组织一些讲座来邀请科学界比较知名的科学家来与我们交流然后沟通。我参加了一个学校新建立的 Infinite STEM 这个项目，是专门为喜欢理科的女性学生创立的。我们会去各种 field trip， 去大学的实验或者是实验室或者是大学的研究社去参观。然后这个项目像刘老师刚才说的，帮助我拿到了今年暑假一个在哥伦比亚大学实验室实习的机会。然后这些机会其实都特别难得，所以我也很感谢 Polly 能够提供给我这样的平台，能够让我自己就是做我想做的事情。然后也正是因为这个平台让我发现，哎，我其实对医学生物真的是特别有兴趣。所以今年暑假以及去年暑假我都参加了夏校，然后今年我去的是约翰霍普金斯，他们有一个 medical school， 就是医学院，然后缩短成了两个星期让我们来体验医学院是怎么样的。这些过程呢也让我学到了很多东西，就是差不多更加确定了未来我会往哪一块走。然后当然这些成就就是都少不了的家长，我的父母和刘老师的支持，也更少不了的住家的全力支持。我的住家在疫情期间，就是疫情顶峰的时候接受了我，也给予了我许多关爱和帮助。他们真的就算是我在美国的一个真正的家，然后他们给了我非常多的理解和包容。然后在2021年暑假的时候，因为疫情我没有办法回国嘛，所以他们就决定带我去欧洲玩。然后那个时候因为很多欧洲国家因为疫情都没有对外开放，所以在拿到签证的时候就是遇到了很多很多困难，但是就是他们也算是不辞辛苦吧，替我拿到了这个签证，所以我真的特别特别感动。然后最后也就是感谢 Polly， 感谢刘老师，我的父母来支持我最大化的来就是满足我的求学梦。谢谢，非常感谢 Mary。 Mary 真的是非常非常懂事，非常乖，非常勇敢的孩子，也非常的有爱心她的寄宿家庭的妈妈也正好是我们学校的校董。在认识 Mary 的两个月的时候，我有问她，我说感觉跟 Mary 之间相处的怎么样呀，明年有没有再考虑继续 host Mary 呀。她当时给我的反馈是Mary 就是我的女儿，谁都不能把我从她的身边带走。然后呢，她真的住家爸爸妈妈，我觉得完全把你作为自己的女儿。每次呢，也是写的信，跟父母之间的沟通和原生家庭之间的沟通，充满了尊重，同时充满了她底层的一些爱和涌动的那种情感所以我每次在读他给你父母写的信的时候，我作为妈妈我都从中学习到了很多他的育儿的视角所以我觉得从你的角度，他会是你永远的妈妈，他会是你一生特别特别感恩的妈妈，当然爸爸也是所以我觉得这种情感这种连结我觉得是特别美好的，也是特别富有惊喜的，也是值得我们一辈子都去有念想并且记住在心里的。那这样的我们每一天都是幸福的，我们未来的成就，我们未来的可能性是不言而喻的就是你看到以涵，你看到柳，你看到以涵，你看到 Mary， 你一点都不担心什么升学走向这些，因为哪个学校拥有他们就是那个学校的幸运所以我觉得就拥有这样的一个自信和底气之后，那么未来一切都尽在我们的掌控之中，你的胜任感你的这种影响力自然而然就是不言而喻的非常感谢
非常非常感谢我们的各位家长的互动，还有两位同学的分享。Sunny， 我看这边是不是需要我回答一些问题？哦，同时我说一下我们的申请流程啊，对对对，说一下申请流程啊。我们的申请流程的话，哎，好的好的，我们呢今天已经开放申请了。刚才有家长说想要访校，没关系，我们这边访校的话呢，我也可以留一个我的邮箱，大家可以直接跟我约，或者大家跟 Emark 约完之后 ，Emark 可以来跟我沟通，跟我协商时间啊。我现在都会一对一大家去访校，当然如果有些时候我们有家长多一点的话，我可能会是一对多，但我尽量安排一对一的访校，因为我觉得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之间也会更好的互动啊，我也会更好的了解您的孩子的需求啊。那我们的这个截止日期有第一个截止日期，这个是我们最初的一个截止日期，我们的申请文书是在11月18号截止，请大家记住这个日期啊。当然这个 sorry 这个日期之后的，如果你要提交的话，你告诉我，我一般来说都可以给大家一个 code， 就是可以 waive 掉你的这个就是申请的时间的一个逾期啊，我可以去协助大家在只要我们还没有完全招满的情况下，我都会把这个名额可以预留给我们国际生，都预留给我们，这是我的工作，对吧？我当然要最大权益的为我们的国际生做倡导，为我们的国际生家庭啊做斗争啊。然后呢，我们的这个另外一个 deadline 呢，12月15号啊，就是他会有一些学生的。可能这个有些学生的 writing sample 啊，他学生 writing sample 2到12年级有 writing sample， 这个比较重要啊，给大家就是偷偷说一下 writing sample 蛮重要的啊。然后这个 writing sample 是学生自己他的一个作文的这个写作，还有一般情况是通常是老师批改的作文，然后一般学术作文会比较好一些，学术的这种类型的文章啊。然后呢，如果有 financial aid， 但是我们目前国际生是不提供 financial aid 的，所以这个跟我们其实没有太大关系。1月12号我们有一个在一个 deadline， 就是我们的推荐信，英文一封，数学一封，非常重要，大家要把推荐信。另外一个很重要，大家在问我，哎，刘老师，录取标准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大家真的，我这个就是直接告诉你了，有些人可能遮遮掩掩说我们什么样的人都录，不，成绩单非常重要，因为这个成绩单是可以预计你在 Poly 的学术表现的。啊，就如果说你在一个学校可能比较 struggle， 但我们 Poly 的课程比较难的话，那你可能就没有办法来到这个学校之后，像我们一涵和六那个 Mary 和六这样拿全 A， 是吧？拿全 A 可不是件容易的事儿，他们付出了比常人更多的努力和艰辛，因为我没有 ESL 的课程，我们所有的英文全英文授课，而他们都是来自于中国啊，直接从中国的国际学校或者双语学校过来的，可以说最开始一个月还是蛮挣扎的，但是孩子都能够坚持下来，都能够非常坚强非常勇敢的跨越出了那些挑战和障碍啊。然后呢，我们的今年的标化，注意今年标化是可选择性的 ，OK， 所以我们一般来说，我们的标化的一个期待就是托福100，然后我们的那个 SSAT 或者 ISEE 每一项的分数大概70%以上会比较好一些啊，所以这个是大概的这么一个申请的一个情况啊。实在吗？韩老师刚才非常详细啊，也非常坦诚的一个讲解，然后也谢谢 Mary 和 Leo 两个同学刚才对于这个学校生活在 Poly 这边的一个分享。那么因为我们的时间关系呢，刚才我也跟那个韩老师说，我们预计还有2分钟的时间啊，可以进行一下这个 Q&A 那么除了刚才您在这个 Zoom Chat 已经回答了一些问题哈，谢谢您已经提前回答了那么我们这边也是想挑选一些其他大家更关心的一些问题，您可以做一个解答比如说像是咱们这边很多家长都在问说咱们学校的这个课外活动是不是要额外收费的，那么学校的这个学费是包含了哪些内容，您可以大概说一下吗？可以的，我们的学费呢主要是包含了午餐，然后呢我们的课外活动费大概是有400美金，我具体不太记得，但是就是几百美金的这么一个课外活动的费用然后我们的校车是全包的，我们校车是点到点接送的，也就是还住在哪里，我们的校车就会根据那个孩子住的地方进行设计的路线。我们的寄宿家庭目前的费用是25,000美金，但不排除明年可能会涨啊，会有一些幅度的增长啊。然后这个的话呢，就所有的包括我们的寄宿家庭的沟通，我们的寄宿家庭的吃，就当然了，你要买自己的衣服什么的，这个不算哈，只指的是衣食，就住行啊这块的，还有包括可能一些交通，寄宿家庭都可以去支持。所以这块的所有的寄宿家庭都是我们自己亲自挑选的我们有很多是 Poly 的家庭，也有很多是中国一些当地的家庭像一涵他们家就住在我家隔壁，走路2分钟，所以他经常来我家蹭饭吃。对，这也是非常好。对，对，
对对，成绩单的话呢，GPA 的话呢，我们没有一个最低标准，但是你就是全 A 是最好的，可以这么说。因为 Poly 的学业，而且我们的国际生，我们招进来，我们希望他能够腾飞，就是他是能够带领 Poly 走向更好的。正是我们的门槛确实有点高，但是我们也希望把孩子塑造培养成啊这样的一个可能性的高度吧。啊，所以呢，这个他有一定的学术的基础，一定是对他申请是非常加分的啊。嗯，不需要各科老师的评估啊，对，然后哎，好嘞好嘞，是的，谢谢一涵老师今天非常有激情啊，非常有感染力的一个分享，谢谢两位同学啊。那我也希望呢，就是在我们之后的这个申请季，有更多的家长更多的学生可以来了解 Poly， 然后并且来申请 Poly， 以后说不定有机会成为 Poly 的一员。谢谢你们今天的时间。嗯，非常感谢，非常感谢 In America， 非常高兴跟各位家长的沟通，期待我们在学校见哦。嗯，是的，谢谢诗涵老师，谢谢两位同学，谢谢。来参与的家庭还有学生，如果您这边希望安排访校，或者说想要再多了解一点咱们这个 Poly 的学校，您也可以就是联系诗涵老师，或者说联系我们 In America 的小助手，我们都可以提供给您更多的信息。然后也希望您今天收获了很多我们美国私立高中非常有用的一些内容啊。然后呢，我们明天继续啊，明天还会有非常好的学校啊，来跟您继续做这个我们 K-12 名校展这样的一个活动。那么大家晚安，辛苦啦，诗涵老师，辛苦啦，两位同学，谢谢大家，拜拜，晚安，拜拜。Yeah, 拜拜。